遇粉丝拍照鞋被挤掉，而主动弯腰将其捡起摆好的暖心 boy 范丞丞，前几天顶着寒风小雨，穿着皮质外套现身重庆市外拍摄自己的新戏《为死者协会》。当天拍摄完毕，范丞丞来到路边，靠坐在机车上休息。为了防止其妆发受雨水破坏，剧组撑着一把伞跟黑布挡在范丞丞的头顶上，勉强算是遮风挡雨了。这时有造型师带着护手霜走过来，将范丞丞裸露在外被冻得有些发红的手指细心的涂上，防止冻坏了遭粉丝心疼。而有些疲倦的范丞丞先是环顾了一下四周，让自己打起精神，接着便扭头跟工作人员聊了起来。聊嗨之后，范丞丞将一只手插在口袋里，一只手高高抬起做看时间状态，方便导演组调整镜头。就这样，范丞丞举着胳膊坚持了好久，直到工作人员示意其可以了，范丞丞才放下胳膊，面带笑容地用手指在腿上轻敲，等待再次投入到拍摄中。